因为风的故。这首诗写于1981年，是写给我太太的。他等于应该就是那个年代的周杰伦。他虽然在谈爱，但是他也在谈爱的无常。我为你点火，但是他也在说这个火随时会因为风而熄灭。继续在店里这么累，也是因为音乐支撑我。我是我，随时可能心。